后来，这个风台尾海大雨，南部的山区雨是落袂煞。屏东雾台乡大武部路对外唯一的便道，这个桥面雨水冲下去，桥卡涵港嘛冲断去，交通断路，部落将做孤岛。上百的村民是调离内山，村长拍影片对外要求援助，讲目前的粮食剩一礼拜。上紧急的是，有村民带着重大的伤病，就要赶紧来抢通着便道，头互因会当落去山骹，互医生看。黄头水一路冲入来，水势真惊人。我们的桥下的基座，整个水都是满的。水正窜流，溪水已经涨大水。这是屏东雾台乡大武村的爱寮北溪。我们部落的雨非常的大，一直都还没有停下来。溪水变大河，大江水一直冲对传下来唯一的连外道路雾台的二号便道。便道下底暗讲又要予大水冲断，为甚至断做两轨，损害甲真严重。规条连外道路也拢已经毁损，完全无法度过，予大武村正做孤岛。百外居民拢掉伫内底。我们整个部落目前对外是中断。风台北雨势上正粗，屏东雾台乡连续几6天拢上大雨，大量的水流对山顶冲落来，未输水墙。山区道路的路面也受损，山边的土石山顶也出现着崩碎状况。屏东雾台大武部落状况危急，村长录影片对外头救兵。目前我们部落已经开始在集结了一些青年，要对部落去巡逻。村民组成一个巡逻队，协助需要斗3天的人。村长讲，目前部落内底食食可以当冻1礼拜，是讲也是有较危急的状况。目前我们的食物够，只是没有办法下山，都是老人家很多需要药品的。有重大的伤病患者要落山会诊，是讲山顶还搁咧上大雨，敢来当希望雨莫搁落啊！相关单位会当赶紧来修理道路，恢复对外交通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